神奇。他在信函中说，包拯已经盯上他了，说不定啊，会胡乱给他安上一个罪名，把他处死。他是你姑姑的独生子，是你的亲表哥，难道你见死不救吗？我在包拯眼里，既没有你爹这个当朝太师，更没有你这个庞妃娘娘。没想到啊，把你选进宫里，蒙受皇上的宠爱，结果是我们庞家家破人亡。爹，啊，算了，爹，不为难你了，你也不要去求皇上了。承认他命中该遭此劫难，爹也无能为力。不过，爹这个当朝太师也不想当了，还是告老归隐吧，免得再牵连家里其他人。女儿啊，你要安心待在宫里，千万别再被包拯给害了啊！哎，爹回去了。爹，等一等，爹。程元虽然触犯了国法，可是他也是我的亲人呐，我也不愿见到他被处死啊。这除了求皇上，没有别的办法呀。女儿愿意试试看。皇上今天会在皇后娘娘寝宫，我见不到他。明天，最迟3、2天，或许能够求皇上颁下圣旨。到时候就来不及了。爹，就算皇上答应下旨，也需要一段时间呢。那这样，爹先去登州，能挡包拯多久就挡多久。你请到圣旨以后，就把皇上的金牌立刻送到登州啊。庄主，事情都已经办妥，都处理掉了，都死在段武的手上，一个都没漏。段武，别不高兴，人手不够，再补嘛。啊，刁赞在。从钱庄给段武先拨50贯。是，庄主。多谢庄主。别谢我。啊。有赏有罚，啊，只要你们听话，别犯错。是。庄主，包大人把禁军都调进城了，一定是程元出事。我们要不要先做准备？用不着，我们只是商人。即便是程元把我们供出来，我们推说不知道，哼，包拯在没有证据的情况下，他也不能把我们怎么样。可是，毕竟有很多事情是明显的官商勾结呀。你可以说是官商勾结，也可以说是受官府的势力强迫。那有谁能证明呢？啊？庄主真是高明啊。不过这阵子你们要收敛点。我虽说不怕包拯，但是也没必要惹麻烦上身呐，明白吗？是。等他们离开登州，无论下一任的知州是谁，我都有办法尽快的恢复原样。我
我就不信这天底下有不外钱的官儿。汤真，门生在。成员已被收押，依照朝廷体制，你这登州通判，理当代理知州之职，待全案终结，上报朝廷之后，则会派遣新任知州，到时候你再进行交接。是。明日起，本府将会审讯成员朱刚，并逐一追查李坤涉案部分。你忙于州务即可，不必参与。州衙里头能够有什么事呢？事情可多了。首先，要从现有的官员当中挑选能够适用的人，也可以给唐大人不少帮助。至于人选方面，可以询问杜委那些退休官员，甚至可以请他们来帮忙。对，他们一定能够提供不少的经验。还可以清查州衙的文书和旧案，说不定可以从中知道成员和李坤官商勾结的证据。你刚来的时候，他们给你的文书账册一定有假，现在可以仔细的核对验证了。如果调仵作问话，也可以知道上任通判的死因和当时的症状。我们也可以查出他们是否和吴银仔有关。哎呀，这么说起来，可做的事情可真多呀！公孙先生，你说的一点都没有错。能做的事情不但多，而且管用。大人，看来唐真真的可以当一个不错的官。真的，少爷明天开始就要代替成员管理整个登州了。只是暂代，等新任知州派来之后，我还是干我的通判。那没关系，至少这段时间，除了包大人，少爷就是登州最大的官了。那又如何？只是责任变得更重罢了。少爷，这的确是好事啊！如果老爷在世的话，也一定会替少爷高兴的。我只是不敢辜负我爹对我的期望。不过这些都要感谢包大人，如果不是他的话，我只是另一个中毒而亡的登州通判。接下来呢，就要看我有多少能力了。大人，像程元那样的官僚私卖、从中图利，会判什么样的罪？在我大宋律例之中，刑罚轻重不等。依这项罪行来说，罢官去职总是免不了的。啊，就这么便宜了他？还要视情节轻重，判他个5年到10年的刑期。哦，可是他的罪行不仅如此，大人，难道你打算只办他这一项罪行吗？当然不会。若依那些退休官员所言的罪行，程元只怕是死罪难逃。这还差不多，要不然岂不是让人愤恨难消？詹姑娘，刑罚的主要目的在刑事警俗，而并非单纯的出气泄愤。若因为惩罚一个作奸犯科之人，能够让大多数的人引以为戒，那才是刑罚的真正目的，也就是所谓的刑期非刑的道理。可是除了粮食问题之外，我们还没有掌握程元其他的罪证。如果现在把他关起来，其他的罪行又怎么追查呢？提得好，这就是本府要唐真接手州衙的原因。他可以从州衙的文书案卷之中查出有用的资料，
我们也可以利用审讯成员之时，挖取更多的罪行。大人，程元跟李坤既然相互勾结，如今程元已经押在大牢，那李坤应该有所举动才对。不错，胡方的兵马守住城门，防止李坤逃出城外。我们也必须密切地监视他们的行踪，甚至于前去试探于他，来确认他的动向。如果严冬保护他逃走，守城的士兵一定挡不住他。大人，还是我去盯着他吧，盯住严冬就没问题了。那就有劳展护卫了。是。大哥他就是这样，决定的事情就要马上就去。自从展护卫跟随本府办案之后，想必不如在江湖之中来得惬意啊。大哥他心甘情愿，而且也做得很好。要是换作是我就不行了。哦，展姑娘虽然经验稍显不足，却已经难能可贵了。多谢大人夸奖。你可以休息了。我在等你。等我？不错。我要知道，你是不是打算离开登州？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包大人已将登州城4座城门封闭，防止你逃走。我为什么要逃跑？他抓程元是假，抓你才是真。我们又没有把柄在他手里，哼，他抓不了我。我说过，还有刁赞和段武。我也说过，他们2个人是不会出卖我的。刁赞也许不会，段武，就很难说了。那是你平时老是看他不顺眼，那是另外一回事。唐真能从无影伞底下逃出一死，那去毒之人，难道就不知道他中的是什么毒？知道又怎么样？知道无影伞之后，就可能查出段武，再加上程元的证词，你能确认构不成抓你的证据？如果你想要逃出登州，趁早决定，我还有把握把你带出去；否则，就很难说了。明日要审讯程元，你可都准备好了？都准备好了。明日必须对他用点策略，否则他不会轻易招供。是，学生明白。学生也已经知会展姑娘了。那就好。大人，可是为了如何抓到李坤的罪证而苦恼？
不，虽然并不容易，但是只要花点心思，不难查出。本府担心的是陈元。学生不明白，大人担心什么？以程元和庞太师之间的关系，恐怕一旦处置了程元，本府与庞太师之间的矛盾只会越来越深。大人是担心遭人非议，误以为大人是蓄意针对庞太师，而将程元治罪的。不，本府执法一生，向来对事不对人。若是计较人也，也不会办案至今。对本府而言，只要问心无愧，毁誉得失都无足轻重。既然如此，大人又何须顾虑呢？庞太师虽是父以女于贵，坐上太师之位，但既然同朝为官，总不能交相攻讦，那岂是朝廷之福？程元一案，只怕会雪上加霜，今后难有明日了。大人一心为国，天下皆知，想必皇上心中也都明白。皇上虽贵为一国之君，却难免也要顾及庞娘娘的颜面。大人是皇上，为了登州通判之事才被派来登州的。正因为程元和庞娘娘的关系，无人敢查办此案。倘若大人将程元治罪，无论庞娘娘的反应如何，皇上都应该力挺大人才是。倘若仍然听信庞娘娘的谗言，岂不是令人心寒？臣论君非，有悖纲常，此事不提也罢。是，学生失言了。无论如何，程元既然涉案，就该依法惩处，其他皆不足虑。即使如此，触怒了庞娘娘，而遭皇上斥责，本府也甘之如饴。请皇上做主。爱妃，皇上，爱妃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来，快起来。快跟我说说，是谁欺负你了？皇上，是包拯包大人。爱妃瞎说，包大人已出京数日，何来对爱妃有所不敬啊？皇上，包拯可是奉旨去了登州。是啊，是朕命他巡视海防边境的军务啊。可是他却去了登州城查程元的州政。皇上，程元乃是臣妾的表哥啊。这个朕当然知道，不过朕也命包拯顺便看看登州的州政。怎么，他找程元的麻烦了？皇上，包拯和臣妾之父庞太师素来不和，包拯去了登州城，假公济私，要将程元处斩，请皇上做主。这个包拯也太过分了。爱妃可知那程元是犯了什么样的过错，包拯非要将他处死？皇上，包拯为了报复臣妾之父，就胡乱给程元安上一个罪名。皇上，请立刻下旨去登州，救程元一命。哎，爱妃，你先别着急，此事爱妃是如何得知？可确有此事？是太师说的。皇上，再不下旨就来不及了，臣妾跪求皇上了。好，朕答应你就是了。你快起来吧。谢皇上。来人，在。宣王丞相进宫。是。
给我再加快呀！快点！知道了，快呀！这。皇上决定要下旨去登州。不错，朕不能让包拯真把程远给杀了。可是，汪丞相，包拯在离京之时，你可曾按照朕的旨意交代过他？回皇上，老臣的确交代过包大人，叫他无论如何依法而行，查出登州，通判一案。好，朕让他查案，他却杀人，你说朕能不下旨阻止他吗？皇上，或许那程远的确是犯下了死罪呀。不，庞太师却说他有假公济私、报复之嫌。皇上，老臣敢与性命担保，包大人绝不会假公济私、公报私仇啊！朕当然也知道，包拯绝不至如此，怎奈……皇上莫忘了，当初皇上下旨令包大人前往登州，就是因为朝中百官无人敢查，无人敢办。如今包大人查出那程远有罪，而皇上却又下旨不让他办。所谓君无戏言呐，老臣唯恐皇上会因此而失信于臣呐。汪丞相，你先起来吧。谢皇上。朕不是阻止包拯办案，只是那程远果真犯下了如此大罪，可以移回京城再办，也不至于急着将他处死啊。皇上，这样吧，那程远果真犯下死罪，朕绝不姑息。不过要包拯暂停执行死刑，待回京后再议。朕意已决，待朕修旨一到，你以金字牌罪速件送抵登州。老臣遵旨。跪下！包大人，下官实在是冤枉啊！本府尚未问你的罪，你又何来冤枉可言？包大人没问小人的罪，就把下官打成罪犯，下官实在是不能心服。哦，依你之言，可是要本府现在就将你问罪？依照朝廷体制，没有问罪之前，包大人，您是没有权利除去下官的朝廷官带、知州官职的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本府就传令升堂审讯。大人，可否容学生跟陈大人说几句话？说吧。是。程大人，包大人让你来厅中问话，对你来说已经是网开一面了。倘若一旦升堂问罪，请出那先斩后奏的御赐铡刀，只怕程大人当堂就得命丧在虎头铡下。别跟他说那么多了，就请大人赶快升堂吧。哎，包大人，饶命啊，包大人！程远，你怎么说？下官知错了，请大人就在厅中问话吧。下官有问必答，绝不敢隐瞒。好，本府问你，私藏官粮的究竟是你还是朱刚？是朱刚，下官并不知情啊。胡说！官府查封的民宅，分明贴着州衙加盖官房的封条，没有你的命令，谁敢用印？
衙中的捕快衙役，虽说是朱刚下令搬运粮食，然而却有多人指认。见你前去查看，你又岂能推说不知？下官，朝廷规定，缴粮多少，你抄征又有多少，不难从州衙文书账册与农村农户缴粮记录比对查出。你又怎敢抵赖？包大人，下官知错了，下官是一时起了贪念，下官坦白认错，还请包大人从轻发落。从轻发落？哼！以本府之见，你是死罪难逃。包大人，下官纵使有罪，也罪不至死啊！超征粮食，贪赃图利，或许罪不至死，然而你却仍旧犯下必死之罪。大人，本府问你，唐真唐大人所中之毒是谁下的？这下官不知啊。徐谦徐大人又是如何死的？他是寿终正寝的，公孙先生验过尸的。当时我就已经知道，徐大人是死于无影散之毒，只是没有告诉程大人罢了。啊！还有，那前任通判陆星，以及好几位退休官员之死，恐怕你也难逃罪嫌。包大人，这个小人不知啊，这都是李坤派人干的。展姑娘，这李坤可是你曾向本府提及的钱庄庄主。是啊，这位四海钱庄的李庄主，好像和程元的关系非比寻常啊。不，小人一向是以官府身份同他往来的。不论你是以何种身份与他接触，你又怎会知晓是李坤派人下的毒？难道是你与他同谋，或者根本就是你支持下毒？不是，包大人，我实话实说，那都是因为他们妨碍了我跟李坤生意上的合作。我询问他该如何处置，是李坤自己说要毒死他们，小人实在不是主谋啊。那李坤又是派何人下毒？银沟毒坊的段武。至于私铸假钱一案，你依然难脱嫌疑。倘若被本府查出是你主使铸造，再杀害郑红等30-40条人命，程元，你万死也难赎其罪。包大人，这件事情的确跟小人无关啊。小人也怀疑是李坤他干的，所以也尝试着问过他。他如何回答？你又怎会问他？他不肯承认，不过的确是他让小人叫郑红去见刁赞的，所以我就怀疑这件事儿与他有关。那刁赞可是四海钱庄的掌柜，就是他。程元，你的证词，本府将会作为呈堂证供，你可明白？小人明白，还请包大人从轻发落。哼，公孙先生，学生在，让他画押。你们俩回来了，回来了。老管家，包大人是不是已经回府了？老管家找大人有事啊？是啊，他在。大人回房了。好，我去见包大人。
他又急什么呀？他那么高兴，应该没事。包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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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唐福来叩谢包大人。快起来吧！谢包大人。你因何要谢本府？少爷能保住性命，又能暂代知州增加历练，全仗包大人的提拔。不，并非本府提携于他，朝廷规制本该如此，就看他是否能够尽心尽力了。一定能。本府也确信他不会有负所托。等全案结束之后，少爷就可以安心待在登州了，同时又可以把少夫人迎娶过来了。少夫人，唐大人娶亲呢？这是老爷生前定的亲事。少爷服丧3年之后，先进了礼部，接着又来到了登州，一直没有时间成亲。包大人，到时候你一定要来参加他的婚宴了。好，本府一定参加。是。唐福告退。公孙先生，大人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公孙先生当知瞒不过本府。这唐真是否娶亲，又怎会让公孙先生如此震惊呢？大人，学生是担心展姑娘。这又与展云有何关联？学生虽然不能十分肯定，但是你但说无妨。是，大人，倘若学生判断的没错，那展姑娘应该对唐大人动了真情。诸位大人，唐大人，成员贪赃枉法，已被包大人扣押待审。登州由下官以通判之职暂代知州，处理州务，特请诸位大人前来稍作说明。唐大人接掌登州，乃是国家之大幸，登州百姓之大福啊！是。下官年轻识浅，阅历不足，尤其对登州州务更加欠缺了解，希望诸位可以多多的帮忙。不敢。唐大人，那成员既已被收押，就该立即审讯，依法定罪才是啊。是，包大人已传他问过话，如今尚需搜集成员的罪证，方可定罪宣判。下官请诸位大人前来，就是希望能够多加协助，尽快取得他的罪证。是啊。唐大人，您放心，我等虽然年纪老迈，可是一旦做起事来，绝不会输给年轻后生的。是啊，唐大人请放心。好，那就有劳诸位了。唐真既已定下亲事，绝无道理毁去婚约，恐怕展云要受到不小的打击。所幸他还没到无法自拔的地步，或许他还能承受得住。此事不宜拖延，必须尽早让他明了实情，以免越陷越深。是，学生会找机会点醒于他。不，她是展护卫之妹，这种事还是让展护卫去处理较为妥当，也免得伤及展护卫的颜面呢。
是。啊，大人，原本要展云陪同唐真一起到李坤府邸试探于他，如今是否依旧进行？还是要做，不能因为他们二人之间可能产生的困扰而影响全局。再者，倘若刻意回避，反而弄巧成拙，更加不妥。是，大人。等唐真由州衙回来之后，学生便约他们一同听大人吩咐。老管家，你没见到少爷在州衙里的神气的样子，简直让人佩服的没话说。那当然，站在少爷身边，我都觉得自己挺神气的，好像连我也是个官了。如果让你当了官，老百姓就倒霉了。哎，老管家，你就那么瞧不起我？不是我瞧不起你，当官没那么容易。像程元这样的官，不就是杀人的刀吗？唐福说的没错，官员掌管着朝廷赋予的权势，若是不能知所节制，并且常存为民谋福之心，稍有不慎，就会成为朝廷百姓的祸害。我知道少爷绝不会这样的，不但我要时时警惕，你们呀也要随时的督促我。当然，更加不许你们仗势欺人、胡作非为了。是。唐真。我们现在去见包大人吧。你们三个人干什么？不认得我了？是展。哼，现在可以叫我展姑娘了。展姑娘，你怎么又换回来了？现在李坤那边的人全知道我是女人，我干嘛还要装下去啊？可是，干嘛？不喜欢？那我再换回男装吧。哎，别，还是这样好，还是这样好。展姑娘，这么标致的姑娘，还是女装的好啊。是吗？不错，你恢复女装啊，实在好太多了。现在不会怕别人说闲话了吧？当然不会了，展姑娘取笑了。干嘛不叫我展云了？展姑娘显得好陌生哦。展姑娘，你别误会，少爷有点不习惯。那还是叫我展云吧，不然反而是我不习惯。是。还愣在那儿干嘛？赶快去见包大人呢！是。展姑娘的确是个开朗大方的姑娘。可是少爷怎么变得不大方了呢？去，别在这儿瞎说。程元被关押之后，李坤的反应如何颇为重要。本府要你前去试探一番，也好准备好因应对策。是，不知道恩师想要试探他哪些反应？看他是有恃无恐，亦或是惊慌失措，是胸有成竹，亦或是方寸大乱。不妨以程元坦诚关张勾结之事作为试探，听听他的说辞。更重要的是，根据他的反应来推断他可能的动向。是，门生稍后就去。为防万一，本府会派张龙、赵虎陪你前去。哎，大人，那我呢？少了我可不行啊！当然少不了展姑娘，真正保护唐真安全的，非你不可。
我就知道唐真这辈子都少不了我。我说，我啊，展姑娘，你只要特别留心严冬就行了。张龙赵虎可以对付其他的人，绰绰有余。我知道。展护卫一直在李坤府外守候，如有需要，可以请他接应。你们去吧。是。是。展云什么时候恢复了女装啊？不但如此，他还刻意修饰打扮了一番。这么说，大人，学生的确没有看错。但愿他那率直的个性，能够帮助他度过这一段情过。找你们李庄主。是。唐真要见我，请他进来。是。他来干什么？如果要抓你，来的必定是包大人。哼，他根本就没有证据抓我。哼，我倒要看看他打的什么主意。几位里边请。请。哎呀，唐大人，哈哈，稀客稀客稀客呀！请，请坐，请坐。哎呀，哈哈哈哈哈！李庄主，这位是展云展姑娘，你还记得吗？啊，记得，当然记得。不过，展公子却变成了展姑娘。不管是公子还是姑娘，我想李庄主都不太愿意见到我吧。哎呀，展姑娘的言辞还是那么的犀利无比呀。哦，那要看是对什么人了。哎，这说得好，说得好。不知唐大人过府有何指教啊？成员阴暗被压，想必李庄主必有所闻吧？哦，竟有此事，老夫还是真的不知道。不管你是不是知道，从今天开始，登州州衙已由本官暂代管辖。今天特来告诉李庄主，那要恭喜唐大人了。那李庄主是不是要像对程元一样，给唐大人也在钱庄里开个户头啊？展姑娘此话何解？老夫怎么听不明白呀？哎，你忘了上回我们在此地的对话了吗？啊？哦，展姑娘指的是这个呀。哎呀，真没想到，唐大人竟然亲自出马，向我这种殷实的商人索要贿赂。李庄主，唐大人，无论你打算怎么样对待老夫，老夫自经商以来，一向是脚踏实地，将本求利。唐大人若是向老夫索贿，哼，老夫是绝不接受。唐大人并没有向你索贿，而是你和程元之间
我从未给过程大人任何汇金。你钱庄里没有他的户头？当然没有。唐大人，若是不信，请立马到钱庄里去查。那倒不必，我相信查不出什么来。哎呀，多谢唐大人对老夫的信任。强出头不服输，自寻烦恼。天外有天比你高，大富贵比不上身体好，无忧无虑品尝心到老。看得透想得开，别爱计较，宽宏大量开口笑。我朋友要比多仇人好，让人一步世界大多了。真心好，旧恶总会被看到，不需要急着让别人知道。忠诚多，友谊才是宝，强国人情冷暖最明了。现在讲谁傻瓜言之过早，人会好心有好报。人生有什么才不算少？自己快乐满意就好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。